狐狸和火烈鸟。一只火烈鸟浑身的羽毛红红的，像一团火，它很臭美，经常在小河边照来照去，欣赏自己火红的身影。一天，火烈鸟在灌木丛里遇到一只红腹锦鸡，它走过去问红腹锦鸡：“咱们两个谁最红？”红腹锦鸡谦虚地说：“火烈鸟，当然是你最红。”一天，火烈鸟在芦苇丛里遇到一只红蜻蜓，它走过去问红蜻蜓：“咱们两个谁最红？”红蜻蜓谦虚地说：“火烈鸟，当然是你最红。”时间长了，火烈鸟骄傲起来，走路趾高气扬，一副目空一切的样子。一只狐狸一直对它垂涎3尺，但火烈鸟有翅膀，会飞，它一直找不到机会下手。狐狸眼珠一转，想出一条妙计：“火烈鸟，你浑身火红，真美样，但我知道谁比你更红。”狐狸远远地对他说：“世界上还有比我更红的吗？我要和他比一比。”火烈鸟不服气地说：“草原上着火了，火苗子红红的，你肯定没有火苗子红吧？”狐狸说：“我要和火苗子比一比。”火烈鸟来劲了，它飞到草原上，站在熊熊大火的旁边，和燃烧的火苗子比起来。很快它的羽毛被点燃了，翅膀烧没了，再也飞不起来了。狐狸凶相毕露，跑过来，把火烈鸟吃掉了。亲爱的听众朋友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聆听，我们下次再会。